喝可乐喝到全国暴乱的，菲律宾可谓是独一份，百事可乐只用一个瓶盖就将菲律宾陷入全国暴乱之中，造成最少五人死亡，多达39辆百事可乐货车被焚毁，百事总部大楼被围攻。这场菲律宾全国性的暴动源自百事可乐那场堪称广告史上最愚蠢的乌龙事件。1992年百事可乐为了提升在菲律宾的市场占有率，推出了一场声势浩大的开盖有奖活动，瓶盖上会有一道999任意三位数，每天会在电视上播出中奖的号码，一等奖会在两个月后公布，奖金为100万比索的现金，也就是4万美元。当时菲律宾人均年收入也不过是1000美元，4万美元足以让一个穷小子翻身成为小富豪。这下引发了菲律宾全国民众对百事可乐购买的狂热，有些人甚至拿出多年的积蓄全额购买，就连僧侣也加入购买大军。据统计，6000万人口的菲律宾有3000多万人参与了这项活动，百事可乐的市场占有率由原来的 4% 暴涨至 25%， 赚的那是盆满钵满。很快，一场让所有人终身难忘的闹剧悄然来临。5月25日这天是公布大奖的时间，无数人拿着瓶盖等在电视机前，当349的数字从电视中传出来时，无数家庭欢呼雀跃，他们冲上街头疯狂庆祝。但是很快他们就发现了不对劲，怎么满大街都是癫狂的中奖人。第二天，百事主管看到密密麻麻来兑奖的人群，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349的瓶盖明明只有两个，来兑奖的人怎么会这么多？原来是生产线印刷指令错误，号码349的瓶盖他们印了80万个，也就是80万人中得头奖。看着乌泱的兑奖人群，要是真兑奖需要320亿美元现金，百事就算砸锅卖铁也赔不起啊。于是高管们下令关闭公司大门，禁止兑奖，这让刚刚还沉浸在即将成为百万富翁的人群瞬间由狂喜转为极度狂怒。而百事的公关部门却进行了一场迷之操作，他们在报纸上刊登消息，宣称349只是一个错误号码，真正的号码是134，而这把人当傻瓜似的解释无异于火上浇油，彻底激怒了菲律宾民众。他们组成了一支抗议大军，浩浩荡荡地围堵在百事的工厂和办公楼，抗议百事公司言而无信，并不断向内部投掷石块，和安保人员扭打。眼看事态已达无法控制的局面，最终百事高层决定花费870万美元赔偿给这些中奖者，每人也就是18美元，但是只许诺赔偿其中的48万人。这一下让暴乱彻底升级，原本由4万美元暴跌到18美元，中间巨大的心理落差本就让人难以接受，给18美元还只有一半人才有，让菲律宾民众认为受到了欺骗和侮辱。这场暴动蔓延了全国，而菲律宾又不禁枪，极端的人开始购买土制炸弹袭击百事工厂，至少37辆百事货车遭遇炸弹而烧毁，三名员工被炸死。在马尼拉的一场袭击中，武装暴徒向百事办公楼丢出了一颗燃烧瓶，不幸的是恰巧丢在了行人身上，让一名老师和一个五岁的小女孩命运当场。菲律宾警方费了好大的力气才平息了骚乱，然而中奖的人并不死心。一名为 Delphi LJR 的男子看到其中的商机，他到处游说组成了349联盟，组织大家利用司法要回自己的奖金。经过这名男人的积极宣传，至少 1.5 万人加入了其中，而加入的会费一年是14到80美元，用于联盟的基本运转。 Delphi LJR 向大家保证一定会用司法手段告倒这个跨国巨鳄。一番准备之后，他动身前往百事的全球总部纽约，要求百事支付他们4亿美元实际损害金以及1000万美元的精神损失费，在人家本国状告人家的跨国公司，不用想都知道结果。纽约法院以案件发生在菲律宾不属于事发地以及第三方无法代表全体中奖者为由，驳回了上诉。类似的联盟在菲律宾全国兴起，不少人卖牛卖羊缴纳会费，而百事方面认为这些联盟才是真正的欺诈者，他们以一个不可能的目标诱骗穷人附加盟费。而在菲律宾民众对百事发起了成千上万的诉讼，可迎来的基本都是败诉的结果。菲律宾政府面对无止境的诉讼，整整花了16年时间才稳定住了这魔幻局面。菲律宾最高法在2006年索性做出了一个最终判决，百事可乐没有义务和责任兑换349号奖金，今后也不再受理此类案件。百事尽管赢下了官司，但是在菲律宾的口碑却一落千丈，基本等同于失去了菲律宾市场。在菲律宾眼中349这组数字也和诈骗深深地绑定在了一起，而百事为这场营销错误以及诉讼费付出了至少2000万美元的代价。尽管如此，百事依然没有吸取教训。四年后，他们在美国推出了积分兑奖的活动，宣传说只要攒够700万积分就可以获得一架钥匙战斗机，700万积分需要购买1600多万罐可乐，任谁想都不可能。而他们却忽略了积分可以以现金购买的漏洞，被一个21岁的大学生发现，用70万美元买了700万积分，向百事讨要战斗机。这一次百事同样赖掉了，理由是这个广告理性的人是不会当真的，这只是一个玩笑而已。
这件事在美国本土依然闹得沸沸扬扬，双方闹上了法院，结果依然是百事胜诉。胜诉之后，百事在美国的品牌信誉同样遭受了前所未有的危机，这件事还被网飞拍成了纪录片，面对全球播出，这让百事品牌的损失已远远超过了战斗机的价值。而那名向百事索要战斗机件与这家跨国巨鳄对峙公堂的大学生，更是被中国网友称为屠龙少年。